乐迪求救，学校里面没有人了吗？没有了，今天是我们值日，他们都走完了，我们才最后走的。那就好，你们两个先走吧，我锁了门就走了。行。哎，等一下，接个电话。喂，子涵爸爸，有事吗？有，子涵是不是被留校了？到现在还没回家？没有啊，他都走1个小时了，还没到家吗？啊，这个孩子不知道跑哪玩了。今天是不是考试成绩出来了？是的，不过子涵这次考的不是特别理想，就考了8分。什么？这个臭小子，看他回来我怎么收拾他！哎，子涵爸爸先别激动啊，先把子涵找回来再说。我知道了，过来。我也得找找啊。李老师，子涵找不到了。是啊，我们回学校看看去。行。你去那边找找，你去那边找找，我去这边。子涵。没有啊。这里没有呀，我去那边看看吧。这里没有。老师，我这边没有，怎么办？我找到那一片也没有，我也没有找到，这还能去哪呀？那该怎么办呀？先别急，我打电话给他家长，问一下他有没有到家。好。喂，子涵爸爸，找到子涵了吗？没有，路上我都找了，没找到。啊，你先别着急，我们要慢慢找找啊。鬼呀！是校长的声音啊，在那边，我到底看看去。怎么了，校长？我听到你们教室里面有人哭，还有人打呼噜。不可能呀！我和球球打扫好卫生之后就把门锁了。对呀，钥匙还在我这儿呢。不可能啊，我不会听错的。校长，钥匙在这儿，你开门，你开门看看去。走呀，校长！谁呀？走啊！走呀，校长！校长，那是子涵。老师呢？喂。哎呀，这个李如意应该被吓跑了。哎，子涵，你怎么在教室里面睡觉啊？别打我！别打我！哎，校长，乐迪。子涵，你为什么在这儿睡觉啊？还有谁打你啊？我爸，我这次只考了8分，回家他肯定会打我的，所以我才不敢回家，在教室睡觉了。可是这门都锁了，你怎么进来的？我从窗户进来的。子涵的爸爸也真是的，评判一个孩子的好坏，怎么可以只看他的成绩呀？对呀，其实子涵平时表现还是挺好的，乐于助人，热心肠，经常帮助其他的同学呢。这个情况我了解过，其他同学也向我反映过。我爸又不管这些，只要我考试成绩不好，他就打我。这样是不对的，家长一味的打骂只会适得其反。这样吧，我跟你一起回去，跟你爸好好谈谈。行，走。好。